主席、各位官员、各位同仁、各位媒体朋友，大家早。主席，我们是请那个我们部长。好，吴部长，请备询。罗委你好。部长，我换一段那个影片给你看哈。是。那看看你知道这个是哪一个事件哈？赶快，我时间有限，那要停，先停止哦。不是啊，他换不出来啊。对，这个要停哦，这个要暂停哦。对。是故意坏掉。啊？你看，那这个有问题哦。啊？弄不出来啊。连电视机也被霸凌了。那部长，我给你看哦。是。这样一段一个画面哦，就是一个学生他拿了纸笛，要塞把一个另外他的一个同学压在地上，弄我记得要塞他的嘴巴。那这个情啊、那这样的情形，所有的学生哦出来了，都在旁边、哦。外面出来了。哦，你看。你看，这样把他压在地上，要来刺他。那这个是怎样？他所有的学生都在旁边鼓噪，说还在喊，还有拿美工刀要杀他的同学。那边要画啥画？跟吼一戏，吼一戏。那所有的同学，你看看，拿着照在拍照啊！你看，把他拖到旁边去打，好、哦，在旁边再打。那你看看，这样的已经是变成集体霸凌的了啦。那他很多同学都在旁边鼓噪，在旁边那个，啊，在喊鼓吹，这叫精神上的一个伤害。你看，都拿手机在拍，我们看到。那部长，你知道这个是你知道这个是在哪个学校呢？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？我是不知道。你真的都不知道这个是在哪个学校？我不知道，因为这地方教育如果没有报上来，我们是不知道。所以是不是我们的整个通报制度都出了问题了？因为你看这个，你刚刚也看到哦，现在已经变成说集体哦，我们教改这么多年了、啊，换来什么？换来学生的一个集体霸凌啊！那所有的学生都集中在那拍照，等于伤害罪的什么精神的帮凶了？啊，在他们喊鼓噪，吼一戏，吼一戏。所以这样的一个情形，那到底我们问题出在哪里？连你都不知道。其实我告诉你好不好？其实这个东西其实有媒体其实有报过了，那就是因为你们都不知道，没有人处理，所以人家再度来跟我们检举。那学校去问的结果，学校说他们也是媒体报出来，他才知道。那你看，没有通报，的确教育部不知道。所以我请问部长，到底我们现在校园发生的问题？有没有一个标准的一个怎么一个流程？到底通报是怎样？到底整个通报制度讲，我是觉得说，像你们有那个什么有性侵害，你们的性侵害有那个通报流程有，可是你们霸凌没有通报流程。有校园霸凌通报流程我们有制定，哎，对不对？只要他有偏差行为，老师认定的话呢，马上应应小组就要启动。不是、啊、那应酬是谁启动？连学校，我讲这个在学校里面哦。啊，学校你不知道，我刚问你，你说你不知道这么严重哦，把人家用纸笛要塞到嘴巴去哦，是拿那个美工刀要去杀同学，这个很危险，把那压在地上，全部的学生在喊着回戏回戏，这很危险。对啊，那还在那拍照，那这个东西连你都不知道。那是通报，学校的事情没报，不是 不知道啊，所以没报出啊，就这个出问题，这个就是整个的一个通报制度出了问题嘛。就说就像你们讲的，就说那学校隐匿不报，你现在你也没有那个，就跟其实我有看过你们那个什么性骚扰的通报的一个流程啊，他说协务处或训导处受理，你要通报教育主管行政机关，可是你不通报没有罚则啊。二少瓦有，二少瓦，对不对？二十小时要通报。对，二十小时要通报啊，没有啊，没通报呢？没有通报的话，就是要罚3万块以下。对啊，罚还有机构，只是罚3万，机构根本那现在已经发生这么严重，没有通报啊。我们会请台南那边的教育单位去查一下，到底哪个学校？你看，你都不知道，我可以告诉你是台南永康学校。永康。对啊，永康国小。对啊，
哦，就我们马上会处理，就是，对，马上会处理。那你想想看，是是。那校方也是说等到记者通知，人家把这一段拿回家去给父母亲看到，父母亲才把它拿出去给媒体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是鼓励学生自己就会通报，哦，打0800200885这样的一个教育部通报。当然学校也可以跟学校信箱，我们做一个被霸凌怎么办？有这样的一个，因为你现在，我看你们现在的通报，家长跟老师跟学校哈，还有教育部哈，我们有各种通报的管道，让他们可以来反映，嘿，对不对？你现在你看看，连学校都不知道，都要人家披露了他才知道。那假如说那个学校的主任，或者是说他校长或是老师，他自己，也许他自己就要隐瞒嘛，那隐瞒的话。那到底像这样的情形，如果学校知道他隐瞒就要追究啊，如果学生都没有跟学校讲，的确就是中间就要探讨原因了，为什么学生不讲。因为你学校发生问题哦，你是不是要向上呈报？因为你比如说，好，我像你校园事件要报，比如说你们的性骚扰案件是有当地的教育局跟你们教育部有连线，对，可是霸凌事件没有连线，现在连线了，现在连线了，现在有连线了，有连线了，对，对不 对, 对？因为你假如说你根本就说大家都说不知情，发生事的出事才知情，哦，那现在我们再请教你哦，我们现在的一个学校的老师的一个换，比如说好，我们谣传他说某个国中的总务主任，他跟那个女学生发生关系了以后。就这样调到别的学校去，那调到别的学校去，那个学校是不是还倒霉？那到底他的整个这个记录，比较有不适任的老师，或者不适任的一些行政人员，那你处分了以后就调职，调到别的学校去，那他的记录有没有带过去？有性侵的话就永不录用了。可是有啊，永不录用了。我跟你讲，过去立法，现在立法之后就永不录用了。好，现在对你现在永不，那我有立法了。我跟你讲，其实他就谣传在有个某一个国中，那他前两任的学校，都是因为发生跟女学生或女老师或者跟学生家长发生性关系，那你把他调到他校了去的话，那这些记录。有没有跟着他去？这些记录哈，教育部这边人事处都会把它登载。啊，假如没有记录的话，所以学校新聘人都要上网去查，这个人有没有性侵的记录啊？有性侵就永不录用，就不能再担任老师。嘿，那假如没有记，假如说好，他没有记，他假如说学校有记录，他没有记录呢？比如说好，就是大家没有记录有发生这个事实，学校只要发现事实，马上召开性有些学校性平会议，有些有我现在我的了解，不必提考纪会议。我现在根本我的了解了哈，我的了解，现在的学校哦，都是为了息事宁人。现在不敢了，那都怎样呢？都是这样啊，你处对好公共哎，那你就辞职到别的学校去就好了。现在性平法公布之后，大家不敢，对不对？不敢。所以现在不能再涉案，不能再很多东西官官相护、私私相护。那现在我再请教一下，是我们12月28号，有一家报纸有一个报纸报出来，就说有一个44岁的吴姓的一个职业军人，他到一个私立小学去当社监，那社监变什么？变成社监，就是那个社的社监。那他利用他晚上要去巡视房间的时候。他伪装说他要替那个女童盖被子，那就去性侵去摸人家，拍拍背啦，摸胸部啊，摸什么？啊，后来被那个学生那个通报了以后，那你一按照那个高等法院就判决说好什么他8年6个月，那可是本案还是可以上诉，然后那我这里要请问，像这样的一个他职业军人，他可以领薪水，好，他有终身俸，又到学校去。那这个东西就是说，假如你这样的一个去性侵职业学生、职业军人，那么他到学校去，那到底他录用的标准在哪里？因为你现在就私立学校，你没有管他要用谁，你就用谁，根本没有办法去管理。不分公私立的，只要你有性侵、性骚扰的行为，都一经过学校鉴定，马上停止聘用，他应该马上离开校园，嘿。最法律的责任，他再去依法去诉求。对，那现在我要请教一下了哈，就说我们目前在学校里面有所谓的教评会的，是那教评会他工作是什么？
校评会就是对老师的续聘考绩啊，他会要提这个校评会，就等于续聘跟考绩嘛，也就是跟那个老师的一个任用的资格，任用人员嘛。对对。那现在的校评会里面，他的成员里面是不是有教师代表？教师代表过二分之一，还有学校的行政人员，有对不对？还有家长会代表嘛？对 对, 对。那通常我们的了解，我们要也要请教部长。现在学校的相关人员呢、啊，假如都是他校长自己的人马，就好比那个社监，那个是校长自己去请来的啊。他自己的人马、啊，他没有通报哦。当时发生这么严重，他性侵这些女学生的时候，学校怎么可能说长期下来都不知道？没有通报会对，就没有通报啊，会受处分。对啊，那他没有通报，那你后续你现在怎么处分？我们都看不到嘛吼。是。那现在就说，假如这些你用了教评会这些人，都是国王的人马，都是他自己请的啊，那发生问题的时候，受害者是谁？他没有学生啊，没有通报。现在是公立学校是记大过了哈。那未来是立法准备把他有七年以下的有期徒刑。那我请教一下，假如现在那个假如通过教评会聘任的教师人员的话，你是不是要呈报当地的那个教育局呢？要通过就要报教育局才能。通过就要报，那教育部有没有去考核他的前科呢？应该就没有了，学校就没有对啊，学校 要去查证嘿。就说不是啊，学校讲我就说嘛，他是国王人马，你教评会嘛。好、哦，你说就所谓，我现在把它叫做比较各凭本事会啦，叫做教评会。你现在都是国王的人马，那你去通报以后，那他自己用，他到底有没有前科没有前科，你根本都不知道。就好比连那个性侵的，在已经好，他前面好几个学校都性侵的，你还是用他，那通过报教育通过了，你那个社监。职业军人，你性侵他以前有这个记录，我们可以要求 double check 一下啦，学校要查，然后将来不，现在主要是说学校就包庇嘛，你现在很多问题都出在学校不通报嘛，学校包庇嘛，私立学校可能不必报教育局，对啊，私立学校不必报，所以私立学校无法可管嘛，他不用报嘛，他爱用谁就用谁嘛。但是如果说啊、出了事情，学校也会连带要受处分。不啊，连带受处分什么嘛？我到现在没有看到那个学校怎么受处分嘛。处理不当，我们会扣补助款，还会减班，他招生班级。那我希望你把对于那个社监，好，那个学校让我们知道，这个学校让我们知道，你后置怎么处理？好，你告诉我们。这个学校让我们知道，对不对？还有我也会提供给你那个国中，那个教那个。他那个总务主任，好，他前两个学校就性侵，好，被人家踢掉了，不要了。资料给我们，资料给我们，好，谢谢。对 对, 對，好，谢谢，麻烦罗淑蕾委员把这个个案的资料请，交给。